Hello， 各位美丽小伙伴，你下班和我说，这张地图可是虐人无数啊！特别多小伙伴说要手撕作者，好，今天我小一涵就来帮你们完成心愿。一进来也没觉得有什么呀，作者也不在，怎么帮你们手撕啊？但我手上有个红红的图标，没猜错，就是作者了，就是你欺负小伙伴。今天我就要替天行道，你得到终点打我才有资格呀。也有道理哈，不就是一滴血酷跑吗？有什么难的？大家都知道我是一滴血酷跑的终结者呀。首先呢是森林酷跑，再利用画框跳到另外一棵树上，爬上蔓藤，慢慢的蹭过去。如果你们二段跳的话，这里是可以直接越级上去的。上山容易，下山难呢。慢慢的顺着蔓藤滑下去，只要有一点点的磕磕碰碰，就会死翘翘。继续往冰块上面爬，冰块上行走的摩擦力会大大的减少，所以就会容易摔倒。幸好我今天穿了防滑小皮鞋，看我的一气呵成顺利上来。心跳水立方，顺着硫磺沙蹦起来的一瞬间碰到桌子坐上去，躲避岩浆，我可不想变成烤肥龙啊。吼吼，幸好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岩浆酷跑这么小的距离只要靠近就会烧死了，碰一碰还会产生余热，又把我给靠死了。这该怎么走呢？看来就只能够硬着头皮上了。搏一搏，单车变摩托，顺利登顶。接下来就是大家熟悉的沙漠，没错，遍地的仙掌。还是那句老话，简单的酷跑，注意方块和方块之间的距离，旋转跳跃，我不停歇，一步一个小脚印，顺利落入水中。哦，这次是金字塔式的仙掌，和岩浆流都是一样的，但是还是要找到真正的入口，定好位置，不要硬脑子往上走。这一步就要出来了吗？差点就中了作者的坑呢。这又是仙人掌啊！作者你有完没完啊？下辈子是容嬷嬷吗？作为仙人掌迷宫的终结者之一，我得先找到入口，低头旋转。哎，不对啊，这入口回头走这边。幸好我是提前减肥了，要是换上小表妹啊，肯定不知道会变成什么牌子的刺猬。还有第二关，来个 S 型走位，终点就在眼前。有古怪，这地下居然有仙人掌跨过去。这次有阶梯跑，怎么会有仙人掌迷宫？酷跑注意方块，方块的距离，睁大眼睛观察，有些方块的距离可是特别远的。最后跳一下，上木楼梯上，抓紧了，掉下去可是会扎屁股的，我可不想被屁股穿洞。左蹭蹭，右蹭蹭，总算上来了。看到水塘就觉得一点都不简单了，果然没猜错，一群灯笼鱼对我虎视眈眈。幸好这水面上布满了荷花荷叶，可以使用我的轻功水上漂。这一群的臭鱼对我一点办法都没有，要不想我了吧？小心水面上的莲花灯哦，可是形同虚设的，一踩上去就会飘走，我可不想变成这鱼中餐。哎，差点就死翘翘了，幸好这鲨鱼没来得及咬我，但能不死必有后福啊。轮到这里的卡窗户，先给自己开出一条小道来，开跳开跳，重复几次就能够顺利登顶啦。岩浆关卡，我太难了，用尽岩浆迷宫，可这作者非要靠我小肥龙不可了。虽然满屏的岩浆看起来很可怕，抓住技巧还是能够通过的。这时来到眼前的就是死亡波峰墙了，大家遇到这种问题也不要惊慌哦，勇敢的面对它。下降的时候是有技巧的，大家可要看好了，用墙壁的摩擦力慢慢的活下来。这不，我还活着。火焰喷泉是有规律的啦，只要不要给烧到就万事大吉。想把甩上去可不是一个明智的选择呀，我们还是老老实实的跳门窗。后上来了，这么猥琐的表情一定是作者的。跳下去，不是啊，我精准落入水中，怎么还是死了呀？我没猜错的话肯定是有古怪，这不，不跳下水就不会死了。看这作者一个一个欠揍的表情，看我一个一个踩爆你的头，给小伙伴们出出气。成功出气，顺利通关。